好料进攻，香酥噼噼啪啦，就觉得很奇怪。烤不到呢，跟外面的牛肉汤不太一样。哦，恭喜你，真的是攻到你心里耶！吃下去就感觉啊，手工做的，有幸福的感觉，可是难吃。有了吧？旅行音乐团每周日晚上8点，卫视中文台。